眺望桃花林，在迷雾中绽放。我听见梦多少年有一抹忧伤，情绪在释放，随风扬起芬芳，断肠天地曙光。快醒来，冰与火的血脉，旧的姿态，尽管自由盛开。也被爱压垮了所有困难阻碍，终于才明白，我的未来只要往主宰。请再让我试试魔法入厨吧。倘若不能突破这关，往后也难再有进步。不只是魔法，你对厨艺的悟性也极高。师傅看到了你的潜力，从今往后会全力教导你，善用你的魔法与做菜结合，才能达到真正的魔法入厨。练了3年，终于劈出均匀的柴丝了。师傅，我成功了吗？但你还得通过那个人的考验。别走那么快，省点力气。难得带你进城买东西，回来的时候推不动可别跟我叫苦啊！哎呀，师傅放心吧，我天天劈柴锻炼，这点小事难不倒我的。不过，倒是胃口也被你养大了。忍耐一会儿吧，等到了冰雪城啊，自然有东西吃。冰雪城？我们要去的地方叫冰雪城吗？在冰月帝国，所有的城市都以冰为名，像是首都就叫做冰月城，冰雪城则是第2大城市。顺着大路走个几十里路就到了。要不先让你休息一下吧。嘿，师傅啊，要不要我给您施展一点小魔法驱暑？嘿嘿。师傅，凉快吗？算了算了，你那魔法太极端，我可受不了。念冰用魔法的样子，怎么也不像初级魔法师。莫非这小子已经进入终极魔法师的境界？闲杂人等不要在此逗留。骑士大人，我们师徒俩路过此处稍作休息，马上就会离开。护送车队即将经过，请你们立刻离开。你们俩是什么人？凭什么这么霸道？连银羽骑士团都不认得，臭小子不想活了！彩羽银甲震天下，奥兰帝国的王牌骑兵团，是经过血与火考验的军人。我徒弟有眼不识泰山，如有冒犯之处，还请见谅。我们现在就离开。李冰，走吧。师傅，他们凭什么这么对人？这种人也敢自称骑士？银羽骑士团的尊严能胜过自己的生命，那人肯定只是害群之马。连你们都敢瞧不起我，岂有此理！无赖，别想伤我师父！臭小子，竟然是魔法师！
已经够丢人现眼了。哇，好厉害啊！你们两个连探路这点小事都办不好，想被收回灵域吗？不是，风队长，请听我们解释。队长，不是你想的那样。瞧见那头盔上的羽毛了吗？我们只是不想让不同颜色的羽毛代表不同的等级。那名骑士应该是个小队长，其余的是骑士侍从，也有高级战士的实力。高级战士，被我打成这样，那我不是比高级战士还厉害吗？瞧你得意的，对方斗气都没有用，你还真以为自己能赢过高级战士啊？嘿嘿嘿。两位，方才是我们不对，这是一点小意思，哎，还请你们先行离开吧。能让奥兰帝国的王牌骑兵团护送，这马车里人的身份绝对非比寻常啊！哎，臭小子，哦，赏你的。哇，居然是金币！谢谢师傅。夫人、小姐，周围都检查过了。风队长，那就让大家先休息一下吧。是，夫人。第三团听令，下马整队。你就是太冲动了，我仿佛看到了年轻的自己啊！徒弟为师傅出气，不是天经地义吗？怎么可能忍啊？该不会是你练的冰火魔法，把你整得血气方刚吧？嗯，那兵，你怎么了？妈妈啊？妈妈！臭小子，没完了！看你还敢不敢嚣张！夫人，让你受惊了，我这就……兵刃术！你找死！你别小心！他只是个孩子。妈妈，别离开我！不准碰我妈妈！把头扭过去！爵爷要是知道这事儿，怕是得把我们眼珠子挖出来。别瞎说，我们什么都没看见。晨晨，你干什么？你是我一个人的妈妈，她凭什么叫你妈妈？没事吧？你不是妈妈。小朋友，我和你的妈妈很像吗？
那，你妈妈呢？妈妈她，我不知道，我只有师父。尊贵的夫人，我这徒弟父母双亡，受了刺激，可能是他太思念自己的母亲了，还请您不要责怪。没事，这孩子挺可爱的。那也没有我可爱，这头发那么黄，难看死了。阿姨，您真的很像我妈妈。孩子，别哭。如果你愿意，阿姨就做你的妈妈吧，好吗？不行，妈妈，你不要晨晨了吗？晨晨，妈妈没有不要你。我不管，反正我不准。阿姨，谢谢您的好意，但您毕竟不是我妈妈，我不需要怜悯。没关系，见面也是有缘。这玉牌是阿姨的信物，上面有阿姨的名字。将来如果你在傲兰帝国遇到什么麻烦，出示它，多少会有些用处。妈妈，多谢夫人。我要了这么多次，都不把天花牌给我，妈妈果然不爱我了。你呀，一天就知道瞎想。我只是觉得那孩子投缘罢了。夫人，您把这么贵重的天华牌给一个普通孩子，要是爵爷知道……风队长，你见过能瞬发初级魔法的普通孩子吗？我有预感，将来这孩子一定能在大陆上闯出自己的名头，眼光要放得长远。属下冒昧。风队长，对付一个孩子，你的手下未免有些过分了。交出你的灵玉。你已经失去做一名银域骑士的资格。所有人都谨记教训，用最严格的标准要求自己。是。刚才那位夫人用的就是斗气吗？好厉害啊！那斗气总觉得似曾相识，到底在哪儿看过？形状特异，也对不上武技等级。对了，连兵，你清楚魔法师等级吧？魔法师等级分为初级魔法师、中级魔法师、高级魔法师、大魔法师、魔导士、魔导师和最厉害的神将士。没错。而我刚说的武技等级和魔法师等级对应，分别是战士、高级战士、剑师、大剑师、武斗家、武圣和神师。那位夫人肯定是个高人，她送你的玉牌可一定要好好留着。师傅，这块玉牌温温的，好奇怪啊！温的，给我看看。金光内蕴，体如凝脂，尖节细腻，厚重温润。这是最上品的和田宝玉啊！很珍贵吗？岂止珍贵，蓝田日暖玉生烟，说的就是和田宝玉。这种上品玉千金难求。这么贵重，那我要不要还给人家？既然给你了，也别辜负了人家的好意。况且佩戴它可以养性怡情，驱邪避瘟，对你来说确实是一件难得的宝物。心境平和，对于一个厨师来说非常重要。玉如烟，应该是刚才那位夫人的名字，果然人如其名。你要记住这份恩情，以后有机会就好好报答她吧。等我学好厨艺，一定做最好吃的东西请他品尝。你把玉牌贴身放好，它的功用会逐渐发挥出来。记住，
绝不可外露。玉如烟，她和妈妈很像，究竟是什么人呢？妈妈。晨晨，只有他能帮助你成为神将师，最强大的冰系魔法师，冰雪女神祭司。关注冰火魔厨官方账号，获取更多动画资讯，一起前往阳光大陆，探索魔法入厨的巅峰。天空中白云亲吻的阳光，海鸟在拍打着的巨浪，走过的每一个地方，谁都不曾遗忘。路上的过往放在我心上，曾经那么的年少轻狂，现在不应该再去伪装。我总是太坚强，却让我迷失了方向。我来完成那小小的梦。有一个忘不了的地方，不容易找得到方向。我们沿着路上去找当初的模样。有一个忘不了的地方，那里美好尽情绽放，无尽微光被点亮。原来你一直在我身旁。找回冰神石，否则以死谢罪。这么执着的想见我，奥兰帝国有什么目的？我是为冰系魔法而生的天才，所有人都说我一定能成为神将师。想进冰神塔修行，就必须奉献自己的一生。从今往后，你也不再是蓝雨公爵的女儿。